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的撩影。今天要为大家讲一个男子一觉醒来发现所有人都成了丧尸的故事。黑夜吞噬世界，山姆去参加前妻的派对，房间内人潮涌动，灯红酒绿，年轻人们尽兴狂欢，氛围立刻达到了爆点。而山姆却内心苦闷，他并不喜欢参加类似的活动，看着前妻跟别的男人亲切地打招呼，更是想快点离开。其实他此次前来就是想拿回智障儿子的录音带，但是前妻却让他去办公室待着。去的路上，悲催的山姆更是被人撞得鼻血横流，他痛苦地坐在沙发上，迷迷蒙蒙中一夜居然过去了，这真是备受冷落，凄凄惨惨。当低树阳光照进房屋，山姆醒来后发现屋内空无一人，昨日热闹非凡的景象早已不在，留下了满屋的杂乱。恐怖的是地上居然都是血迹，他寻迹看向楼下，满街颓废，一只女僵尸满身是血的在路上狂奔，隔壁的楼层里也是充斥着僵尸，他们胡乱地咬人。山姆被眼前的惨状吓了一跳，这时候街道上跳进汽车的女孩被一群僵尸撕咬，场面惨烈，山姆甚至怀疑所有的人都已经变异了。慌乱的山姆赶忙将门窗关好，试图将僵尸堵在门外。一切发生得太突然了，犹如隔世的山姆呆坐在地上，我是谁？我在哪儿？发生了什么？当他搞清楚后，才知道一切都是真实的。他漫无目的地来到楼顶，心不在焉地拖地，整个人都不好了。正当他六神无主的时候，楼下的枪声刺破天花板，差点打到了他。透过破损的地洞，他看到了一位拿着枪的邻居已经死去了。于是山姆得到了一把散弹枪，这下瞬间感觉安全多了。一枪在手，天下我有。为了不被饿死，山姆下到了一楼找吃的。幸运的是他找到了好多罐头，悲催的是山姆遇到僵尸差点被咬，还好力大无穷逃过一劫。山姆拿粉笔在门上画了一个叉，意思是此路不通。惊魂未定的山姆端着枪到处巡查，他终于清除出了一片安全区域。接着山姆进入了一个音乐发烧友的屋里，找了一把彩弹枪和一副耳机，炫酷的是他居然还有心情听音乐，没想到还听得挺嗨。难道就不怕僵尸趁虚而入吗？的确，当山姆来到电梯的时候，看到了里面的僵尸，但是山姆并没有开枪，而是用皮带系上电梯门，把这个老丧尸养起来了。日子还是要过的，没错，山姆的音乐爱好特性再次被激发，他疯狂地敲打房屋内的架子鼓，想用音乐来掩盖内心的恐慌与无助，直到自己精疲力尽。但是狂躁的声音引来了更多的僵尸，他们拥堵在楼下，想要随时冲进房间，将山姆撕个粉碎。又是一天，无聊的山姆利用彩弹枪的瞄准镜勘探敌情，随后又愉快地沉浸在音乐里，杯子、水桶，一切似乎都可以用来演奏。深夜，他突然被剧烈的敲门声惊醒，随后几只恶心的僵尸冲了进来，尽情撕咬着躺在床上的山姆，眼看就要被折磨致死。山姆醒来了，原来一切都是梦，自己的命还是很硬的。第二天，他依旧听着歌跑着步，心情恢复了愉悦，偶然还兴致勃勃地跟电梯里的老僵尸聊聊天，谈谈人生，毕竟一个人实在是太孤独了。但是上帝还是不会让他这么舒适的。第二天，一只猫进入了他的视线，他想救了这个活着的生命，却险些被僵尸袭击。日子一天天地过去了，孤独仍漫无止境地蔓延，山姆仍旧是拼命地敲打着架子鼓，被他引来的僵尸越来越多了。半夜，山姆被门外的动静惊到了，害怕的他朝着木门就是一枪，谁知道竟然打中了一个漂亮妹子，可怜的妹子被当成僵尸，肚皮上到处是枪眼。山姆很是抱歉，连夜救活了妹子，真是不好意思，我是被僵尸吓怕了，误会误会。相处中，山姆渐渐对妹子产生了好感，但是妹子执意要走出去，他想尽办法想要从楼上跳下然后逃生，但是这个疯狂的想法触犯了山姆固步自封的计划，两人不欢而散。不过后来山姆终于同意了妹子的主意，命运弄人，在山姆找到妹子的时候，妹子已经因为枪伤复发死去了。万念俱灰的山姆决定背水一战，他烧掉了心爱的磁带，熊熊烈火像是在灼烧着他的小宇宙，
临走之前，他前去释放了这段日子里朝夕相处的电梯里的老僵尸。感动的是，这位老朋友也没有咬他，而是踉踉跄跄地朝着门外走去。不幸的是，磁带燃烧的烟雾触发了报警器，大批的丧尸被声音吸引，推倒了大门，冲了进来。山姆无法阻挡，慌不择路的他用窗帘蒙住了追赶僵尸的头，并搬来沙发给他来了个泰山压顶。僵尸终于动弹不得，迷雾中他逃到天台，想用绳子来个凌空飞渡，却不巧绳子没有扔到指定地点。关键时刻，僵尸冲了过来，慌乱中山姆纵身一跳，撞晕在了对面墙上。醒来后，他沿着绳索攀爬到了对面的房顶上，终于松了口气，抬头凝望满目疮痍的城市，脚下还挣扎着凶恶的僵尸，瞬间五味杂陈。世界除了我还有人吗？